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很酷的主题，一份专为医疗诊所设计的 AI 转型作战计划。好，故事是这样开始的。在一个离我们不远的诊所里，是不是常常觉得哇，等待时间好长，好多事情一直重复做？这就是所谓的效率低落的原理在作祟。不过别担心，一个新的希望出现了。这是一份准备要部署双轨 AI 系统的战略计划。现在我们的简报正式开始。好，我们的任务目标是什么？很简单，就是要打造一个全新的智慧系统，而且这个系统很特别，它会在2条战线上同时开工。这个系统的核心概念，我们叫它双轨制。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整合好的 AI 框架，但它有2个完全不同的任务。你看哦，对外呢，它就是一个聪明的自动化窗口，专门服务病人。那对内，它就变身成诊所同仁们的 AI 副驾驶，随时提供支援，是不是很厉害？这就是它的强项。OK， 那整个计划总共有5个阶段。我们先来看第一阶段，扫描目标。你知道，任何成功的行动都一定要从精准的情报收集跟评估开始，对吧？所以第一步就是要找出我们帝国的弱点，也就是诊所现在营运上最痛头的地方。比方说，接都接不完的病人电话，一直重复处理的预约工作，每个人讲的卫教资讯可能还有点不一样。哦，对了，还有新人训练成本超高，然后大家对诊所的标准作业流程 SOP 又有点模模糊糊。你看，这些就是我们的 AI 任务要瞄准，然后一个一个解决掉的目标。那我们怎么知道自己成功了？很简单，我们用几个关键的指标来判断。我们希望看到预约成功率提高了，病人等回复的时间变短了，员工训练的时间也缩短了，还有大家在问 SOP 的时候得到的答案更准确，这些就是我们的胜利条件。好，接下来我们进到第2阶段，保全档案库。我得说，在这整场行动里面，最重要的资源就是资料，当然还要保护这些资料的严密规范。这边有个绝对不能妥协的关键，就是资料去识别化。这是什么意思？就是把所有病人的个人资料，像是名字、身份证号码、联络方式，全部都移除掉，这样才能确保病人的隐私，也才能完全合法。这一点是我们的最高指导原则，没有任何模糊空间。所以我们处理资料的流程有非常严谨的3个步骤。第一步，先把所有的 SOP、常见问题还有对话记录都收集起来，把它们数位化。第2步就是执行刚刚说的去识别化，让所有记录都变成匿名的。最后第3步就是帮这些资料贴上标签，去分类使用者的意图。比方说，这个问题是想预约还是只是咨询？你想想，这整个过程其实就是在为我们的 AI 引擎准备最高品质的燃料。来到第3阶段了，选择武器。在这个阶段，我们就要来决定，到底要用什么样的技术工具，才能确保我们的任务可以又准又可靠。不过在医疗这个领域有个最终大魔王，我们一定要打败它，那就是 AI 自己乱掰的错误资讯。这该怎么办？这个大魔王，我们叫它 AI 幻觉。听起来很科幻，但它其实就是 AI 产生了假的捏造的资讯。你想想看，在医疗场合，这种事是100%不能发生的，对吧？所以它却像个必须被根除的幽灵威胁。别担心，我们有防护罩。这个技术叫做 RAG， 中文是检索增强生成。它的运作方式其实很聪明哦。第一步 ，AI 不会自己乱想。他会先去诊所内部那个我们相信的知识库里面找出经过验证的正确资料，然后这是重点哦。第2步，他只会用这些找出来的事实去生成一个安全又准确的回答。好，推进到第4阶段，人机同盟。这个阶段的重点就是实际的导入跟训练了。我们会看到我们的人类同仁跟 AI 系统之间会产生一种非常强大的合作力量。你看，我们这个双轨系统就是这样运作的。在员工模式底下 ，AI 就像一个副驾驶，可以帮你及时查 SOP， 甚至可以当做训练的模拟器。那切换到另一边，在病患模式底下 ，AI 就变成了自动化的第一线人员，可以处理异常的询问、安排预约，然后提供内容完全一致的卫教资讯。
这就是人机协作这个概念最棒的地方，它是一个不断循环的过程。我们的同仁用他们的专业知识来教 AI， 让 AI 越来越聪明。反过来 ，AI 也会透过模拟和及时的协助来帮助同仁的训练。这是一个让双方一起成长、一起变强的循环。当然，我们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安全机制，叫做信赖度阈值，我们设定在80%。意思就是说，如果 AI 自己评估它对某个答案的信心不到80%，那这个问题就会自动转给人类专家来处理。安全第一，我们绝对不冒任何风险。好，终于我们来到最后一个阶段，谈谈胜利之后该怎么走。任务成功不是结束，反而是另一个开始。我们需要持续的去监控跟管理。这边有一个要特别注意的现象，叫做资料漂移。什么意思呢？很简单，你想想，使用者问的问题会随着时间改变嘛。比方说，冬天大家可能都在问流感，到了夏天就变成在问中暑。我们的系统就必须要一直监测这种变化，确保它的知识库永远都是最新的，跟得上大家的需求。所以，我们来总结一下最后的3个战略指令，这非常重要。第一，保护档案库，资料治理永远是第一优先。第二，赢得人心，我们必须要好好的跟同仁沟通，化解他们对新科技的抗拒。第三，从侦查任务开始，也就是不要一开始就想做大的，先从一个小的概念验证 （proof of concept） 开始试水温。最后，请大家记住这一句话：成功的关键从来就不是在于你用了多先进的技术，而是在于你有多扎实的资料治理，还有一支团结的团队。我想这就是今天整个简报最核心的精神。那么，你的任务，如果你选择接受的话，从现在就开始了。你的情报，也就是你的数据，都准备好了吗？